好，大家好，我是家电卫黄哥，今天来维修一个开关电源故障描述，说插电以后继电器咔咔响，没有电压输出。这位网友自己检查了一下啊，发现这边有一个30K 的电阻损坏了啊，这个电阻已经被网友拆掉了。我仔细观察了一下，发现这个地方还有一个滤波电容鼓包了啊，但是这个电容和这个电阻损坏啊没有必然的联系。220伏电压从这两端输入啊，这应该是一个滤波小板啊，应该是可以拆下来的，可以拆下来啊。电源芯片采用的是 ISG1844Y， 这个电源芯片很少见啊，我以前还没有遇到过这种电源芯片。这个地方有2个整流桥，那么这一路呢是给这个开关电源来进行供电的，那么这一路它的电压呢，应该是从这个插件输出啊，这个我们暂时可以不管它。我们先检测一下这个保线管有没有开路啊。那我们就直接测电压的输入到输出啊，是不是通的？通的啊，保线管没有问题啊。这里啊，好像还有一个电容炸掉了啊，这个电容好像也炸掉了。这个板子不好检测啊。第一个呢是它的元件非常的密集啊，再加上这个板子的颜色和这个铜箔上面刷的节烟器的颜色非常的相近啊，很不好观察。这个电容已经炸掉了啊，现在我们把这个整流桥和这个电容拆掉啊，然后顺便呢把这个散热片也拆掉，这样的空间稍微大一点啊。我们再来跑一下线路，看一下这个电阻是起什么作用的。好，花费了几分钟的时间，现在把这几个元件全部拆来了啊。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电容说是炸掉了啊，其实是好的啊，因为它引脚上面有个塑料环，那么这样安装呢，感觉像是炸掉了。其实这个电容是一个好的啊，鼓包的这个电容也拆下来了。现在最大的问题啊，就是被网友拆掉的这颗电阻，不知道它接到什么地方去了。电阻的一端呢是接在300伏上面，然后它的另外一端呢是在这个地方啊，因为电阻的这个引脚上面的基板已经碳化了。再加上这个板子呢，其实它是一个3层板啊，它的正面有铜箔，然后它的背面呢也有铜箔，在它的板子的夹层当中也是有电路的。从这个板子上面看呢，只知道这个电阻是和这边的一个3极管相连的啊。我现在把这个3极管也拆掉了啊，这是一个 NPN 型的3极管。我们用手电筒照这个板子的底部啊，这个电筒也有点问题了啊，电筒也不亮了。这样看啊，这样看，我们看一下啊，我们可以发现啊，这个3极管的基极它是通过一个电阻啊，通过这个电阻啊，通过这个电阻是接在300伏上面的，然后它的发射极呢是通过一个2极管接到这边来的，但是这边呢不知道接到什么地方去了啊，这边它是通过这一颗电阻，好像是接到这个电源芯片当中去了，感觉这是一个芯片的启动供电。那么现在唯一的可能性啊，就是3极管的这个引脚，就是它的继电极这个引脚啊，外围好像是没有铜箔的，是不是这个电阻是接在这个3极管的继电极上面呢？当然这只是一个猜测啊，因为这个铜箔呢，从这边正面啊它是没有铜箔的，然后反面呢从这样看它也是没有铜箔的，那么这个铜箔就是在这个板子的夹层当中。根据这个电路的外围元件啊，我们来分析的话，它的基极接的是一个200多 K 的电阻啊，
这个电阻好像是200多 K。假如说这个电阻是30 K 的话，那么30 K 300伏通过30 K 加到这个3极管的继电极，300伏再经过一个200多 K 的电阻加到这个3极管的基极，那么电压呢从发射极输出，那么这样的说呢也是成立的啊。所以我们等一会儿用一个30 K 的电阻呢，直接从300伏接到这个3极管的继电极上面啊，只有这样来进行连接了。下面呢，我们就先来检测一下这个电路当中还有没有短路故障啊。因为这个网友说呢，感觉功率管也有问题啊，我们来检测一下。因为我们刚才检查这个保险管是好的啊，所以说我感觉功率管应该没有什么问题啊。这样检测感觉这个功率管是好的，对吧？我们再检测一下输出啊，输出我们就直接测量这个6个电容两端，也没有问题啊。再检测一下这颗6个电容，好像也没有问题啊。因为这个电阻损坏的啊，所以说我们必须把这一颗3极管检测一下啊。调换标笔啊，正向测量一下。这个3极管是好的啊，因为保险管是好的啊，所以说这个整流桥我们就不测量了啊。如果整流桥有问题的话，保险管肯定是开路了。那么下面呢，我们就把这些元件啊全部给它换元，把这个电容呢换一个新的。然后现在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颗电阻是不是30 K 的呢？因为我不是在第一现场啊，所以还是相信这位网友吧。用一个30 K 的电阻啊，装上去以后呢，通电试一下。经过了9分钟的操作啊，这些元件现在就已经全部装好了啊。通电试一下啊，你们直接把的电线啊焊接到这个位置啊。到底会不会闸机呢？如果闸机的话，那就很有可能是这个电阻的组织不对，或者是上次在损坏这个电阻的时候的电源芯片出现了问题啊。闭着眼睛上电，可以了啊。继电器已经吸合了啊，没有发出哒哒哒的声音。我们来检测一下电压啊，我们先把它关闭啊。开机。根据这个电源输出6个电容来观察的话，这个电源应该有12伏和5伏，这组应该是12伏啊，来看一下，是3.7，正常稳定啊。测一下这一组6伏 ，OK 啊。这边啊，应该还有一组5伏，我们来看一下 ，OK。这个板子就已经修好了啊，因为现在没有接控制电路啊，所以说在单电的时候呢，随着电容的放电，那么这个继电器呢会连续的发出哒哒哒哒哒的这种声音啊，但是开机的时候啊，它是正常的。这种故障维修呢，基本上没有什么
难点啊。对于这块板而言，比较难的地方啊就是跑线路啊，不知道这个店主是接到什么地方去了。因为这是一个3层板啊，所以看这个线路呢，非常非常的麻烦。好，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啊，希望的朋友们帮忙点赞和关注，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